一起的，可以跟他结婚的。吃饭喝酒，你搂着人家肩膀，我是你爹、哎，你说话不算数，还打我？怎么回事？这还打上了？你打孩子，你太好了，他好好说。夏天怎么回事？有什么话跟你妈好好说，快起来。我不起，我妈让我跪着，她不让我起，我在这跪死的。哎呀，你说什么呢？快起来听姥姥话，站起来。我不起，姥姥，你来的正好，你给我评评理啊。我妈答应我，只要我考上大学，就可以跟她在一起，可以跟她结婚。现在呢，吃个饭喝个酒什么都没有，你是大骗子，你出尔反尔，我就不起。她既然是不告诉我原因的话，我大学我也不上了，我什么都不上了，我不就是想跪死在这儿。方丽丽是你妹妹，同母异母的妹妹。同母异母的妹妹。怎么可能呢？不可能！妈，你骗我了吧？妈，你不能这么骗我啊！我不信。妈也想你，妈至始至终不想让你们两个来往，就是因为你们两个是亲兄妹。方丽丽的爸爸方云鹤是你亲爹。方云鹤是我亲爹，我不信，我不信！夏天，夏天，夏天！你回去吧，你别看着我，丽丽，丽丽，丽丽。听谁说的？是李阿姨告诉夏天哥的。爸，我要你亲口告诉我，这到底是不是真的？妈妈知道你心里一时半会还接受不了，其实妈妈刚开始知道的时候也接受不了，为此跟你爸还大吵了一架。
后来妈妈想了好几天，终于想通了。你爸是个好人。你爸当时也是迫不得已，才把这件事情瞒了这么多年。他是为了保护夏天哥哥，保护夏天哥哥的妈妈，保护你，保护妈妈，保护咱们这个家。所以丽丽不能怪爸爸啊。给你讲讲妈妈小时候。妈妈小时候，你姥姥姥爷很早就去世了，在苗寨的大山里啊，就妈妈一个人跟着你太姥爷相依为命。那时候妈妈就在想，要是有个哥哥多好，有个哥哥就能保护妈妈，保护你太姥爷。可能你太姥爷也不会那么早就去世。小时候丽丽老吵着要个哥哥，所以每天像个小尾巴一样跟在夏天身边转呀转，咯咯地叫着。这下好了，就像我们家丽丽真的有了哥哥。其实丽丽，你看你多幸福，你有奶奶疼，有爸爸妈妈疼，现在又多了一个哥哥疼。以后丽丽无论去到哪儿，妈妈都能放心。难道你不是世界上最幸福的人？好了，云鹤，你咋来了？昨天的事儿我都知道了，我来看看夏天啊，情况怎么样啊？孩子接受不了，昨晚到现在啥也没吃，就把自己关在屋子里边，怎么敲门也不开。我能跟他谈谈吗？他给我都不开门。夏天儿，爸爸来看你了，快把门开开。听话，夏天儿。夏天儿，你妈妈一个人把你和弟弟拉扯大，供你们读书。这之间经历了多少艰辛，你应该很清楚。你不能这么对待她。你这样做，考虑过她的感受吗？小天，把门开开。我姓夏，我爸叫夏文忠，他已经去世了，我就这一个爸爸，你们走吧。
夏天儿，你说的没错，你爸爸是夏文忠，你就是夏文忠的儿子。你已经长大了，你都考上大学了，我相信你有分析事情的能力。一个成熟的男人，无论面对什么事儿，应该能坦然地面对任何事情。我希望你也能像你爸爸一样，做一个坚强的、有担当的男子汉。关于你的身世，这只是个事实而已。没有人强迫你去接受什么，也没有人强迫你去改变什么。这儿永远都是你的家，林雨萍就是你妈妈，夏文忠永远是你的爸爸。小天儿，跟你说话呢，你听见了没有？啊，你说句话呀，夏天儿。云鹤，就像你说的，孩子长大了，他都是大学生了。夏天从小就孝顺懂事儿，你放心，你说的这些话他都记在心里了，只是接受事实得需要点时间，咱们就给孩子点时间。